拉布拉多正常体重。拉布拉多的体重受到饲养环境、饮食习惯、性别、年龄等多种因素的影响，主要分为以下几个阶段。两个月大的母犬普遍在 5.7 公斤，公犬在 5.8 公斤，四个月大的母犬达14公斤，公犬则重15公斤，六个月大的母犬约为20公斤，公犬在 22.5 公斤，八个月大的母犬在 23.5 公斤，公犬在26公斤，一岁成年后的母犬在25至32公斤，公犬在27至34公斤。